咳嗽有4种情况，中医治法不同，老杨分享思路。天气冷，咳嗽病比较多见，一些西法的肺病叫心咳，还有一些个老肺病，像慢支肺气肿、肺纤维化，那叫老咳。最近有反病，就是老病加新病叠加，那个病情就重。针对咳嗽的情况，经方中医怎么去思考，怎么去用方药呢？我在这里只能给大家说说我的思路。我把咳嗽这个事儿分作4个症型，这4个症型是我们治病的原则。你要想治好咳喘病，你就照我的思路来，这个思路没有问题的。第一种是热咳，热咳包括干咳，咳嗽痰少、痰黏、痰黄、痰稠，上痰舒服。我们治病是为了治得你病患舒服啊，所以这个热咳的治疗方法，一是清热凉药，第二是生津润燥救肺。肺里干，黏痰上不来，上点痰就舒服，再生点津液，肺上来，肺里的痰上来，是不是就舒服？第二种情况叫寒咳寒痰，咳嗽痰多量大清晰泡沫样的，好上痰，上痰不舒服。针对寒咳这个治疗用的是热药，医生中经喜欢用细辛干姜五味子，简称辛姜味。热药尤其是干姜跟细辛，热药来治咳逆上气咳痰。第3种情况是阳咳假咳嗽，吭吭的咳嗽，多见于呼吸道往上的问题，尤其是咽喉的问题，那是个没合气。这个养是养功的养，假装打仗的意思，假咳嗽。说白了，他这种吭吭的咳嗽是一个毛病。这种情况常用的是半夏厚朴汤来，按照没合气来处理。另外还有一种咳嗽叫气冲咳嗽，病患坐你对面咳嗽的时候，你能听出来他挤不住的气往上冲着咳嗽。这种咳嗽也非常多见，可能有的朋友不细心，你回家再看咳嗽病，你好好看就理解我说的意思了。这种气冲咳嗽是我独到的心得，常用到桂枝配甘草来平冲降逆，另外半夏配生姜也会常用。朋友们，我说到的4种咳嗽的病机和方药思路，您学会了吗？再见。